只要20多万，我们就可以在山东龙口最热闹的海淘2路这边的海一坊买一套1楼带花园、76平、装修好的，直接拎包入住的2居室海景房。这条街呢，就是这个小区南边它的一条早晚市，也算是一个小集市吧。每天呢都会有周边的这一些菜贩呀、果农呀、菜农呀来这边卖蔬菜水果，买东西是非常非常方便的，而且周边都是成熟商业街。这是它小区里边的环境，小区环境呢也是非常漂亮的，而且咱今天看的这个房子呢还紧靠这个小区门口，门口呢就是公交站点，出行也非常方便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去房子里边实际看一下哈。通过这个入户门，我们来到房子里了。这是海立坊一个1楼带花园、76平、南北通透的一个2居室房源啊。入户门进来，这是南边的客厅，这客厅是真不小。这个地方呢放了个冰箱，其实这块位置的话，沙发要没有这么大的话，放个餐桌都没有问题。然后这是一个阳台，阳台出去就是花园。这个小区位置老好了，门口就是公交站点。这个小区的南边那条街就是一个海淘2路那边的一个早晚市，买东西特别方便。现在买东西最方便的就是这一块了。这个花园一半做了硬化，一半没有做硬化，这花园也不小。完全够用啊！标准的一个 H 户型，南北各一个卧室。这个厨房也不小啊，餐厅可以放在这个地方。入户门进来，北边的厨房，双水入户，纯净水跟自来水也都有。电脑管呢也给咱铺好了，这是预留了天然气壁挂炉的接口。这边呢是南边的主卧室，主卧室放了一个双人床，然后这边呢打了一面墙的衣柜，这打这一个衣柜也不少钱。这是它的卫生间，卫生间不小啊，而且带个窗户，日常的采光通风需求完全没有问题。这是北边的次卧室，这个卧室也不小，关键这么一套1楼带花园，位置这么好的一个小区，也只要24万8，性价比也是比较高的。有喜欢这个房子的，给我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关注小庄都暴富。